下来，站过去。要不我先帮你，石总，没关系，我可以。离我远点儿。我鸟啊，你乖啊，你让石总把你抓下来，然后你就会，你就那。你 我今天就要见到十一，我可不可以要一点十一的东西？村、啊、民，村民，村、啊、民，这个口琴，口琴是十一送我的。 没想到这个鹅破坏力那么强，唉！我鸟，现在这鹅证物证俱在，你还有什么好说的？大人，我也不知道，我真的不知道是谁做的。哈。你还太年轻了，我跟你说，在这个世界上有一种东西叫做脱毛膏，将这个东西轻轻的在你的羽毛上。 滴上，你身上的羽毛就会一片一片的脱落，然后变成一只光秃秃的鸡。怎么样，怕了吧？<laughs> 是石么是石么指使我的。石、啊、茂，皇天不负苦心人，我终于找到了元凶。说，你有什么话要说的吗？怎么可能是我？我会干那么无聊的事吗？肯定是他自己越狱了呀。嗯嗯、下车。 快点啊啊！啊啊！怎么了？啊！我脚好像扭了。啊！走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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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走。来、啊，我背。没事，不用。你快去吧，快，时间来不及了。快点。没事，我让左瑶来。快去找导演，你快去。你要我一直蹲在地上吗？不是。来，上来。来，一、二、三。 知道导演怎么样了。刚才你跟导演说的话，都是真的吗？嗯，啊，你说病的事儿啊，病的事儿，其实我都已经习惯了，所以也没有那么伤心。只不过就是想快点找到导演，他对我真的挺好的，愿意给我湖神这个替补的角色。所以呢，做人凡事努力就好，不要太在意结果，也不要做让自己后悔的事情嘛、啊。 看来护神这个角色确实对你很重要。嗯。嗯，你耳朵怎么红了呀？你是不是热呀？我给你扇扇。别乱动。怎么更红了呀？我这是天冷冻的。对不起。哦，等一下。 这样暖和了吧？哎，出租车！出租车！快快快！出租车！停车！快放我下来吧。来，慢点，慢点，小心。嗯。师傅去火车站。火车站。好。 忙快点！净傻子！哎哎，导演，没事吧？没事吧？小芳，你们俩啊，够绝的呀！戏也是真的好，我一个干导演的，愣是没听出来。 戏精没有，我小时候身体不好，然后我就幻想各种各样的声音在我的身边，什么海绵宝宝呀、蜡笔小新啊，突然发现自己的声音能让周围的人开心快乐，于是我就变成了一个戏精。<laughs> 说正事，你看看，学的多好。<laughs> 喝点蜂蜜水吧你。你你怎么还在这儿？啊、哦，我赶紧回去睡觉。啊、哦，哎，等等。嗯。你们俩住一起啊？啊，不是不是、啊，我们只是……<对>我住一起。哦，施总只是金屋藏娇啊。哎，不是，啊。潘，<laughs> 你别笑，不是、啊，真的不是啊。啊 <coughs> 哎，导演，导演，你别睡这儿，你别睡这儿啊！哎，沙发不错、啊，挺舒服。魅臣 <laughs> 呢？魅臣呢？ 我再喂你喝点蜂蜜水吧。嗯，嗯，我的天哪，太重了吧！是。嗯，嗯，是。石，石总，别动。 我是绝对不会跟你们这种人合作的。我现在给你一分钟，连人带鹅，马上给我消失。哎，石总，我跟我娘五千呀、啊。之前那一万块免了。让你气。 这游戏，这一刻，全世界都。 说。 方言吧，刚定下来的狐神配音演员。是，请问你是？我是玲玲姐的助理呀，以后大家就要在一起共事了，多多关照，请多多关照。嗯，那没事，我先出去了，拜拜。哎呀，哎呀，你你没事儿吧？不知道怎么回事，突然间肚子好疼。 但是琳琳姐让我去道具间取她的桃木剑，哦，那我能帮你什么吗？我没事，就是怕耽误了时间，琳琳姐生气。嗯，这样吧，我去帮你取，然后你在这里休息，行吗？那太感谢你了，谢谢谢谢，不客气不客气，那我现在就去帮你取，你先在这休息啊，我现在就去了。 哎、啊，方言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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方言方言没事吧？行了，别看了，没事都散了吧啊！这微信怎么没有用啊？来，我给十一打电话。来，我扶着你。他这样真的没事吗？他就是这个样子，好玩吧？ 十一，啊啊、你这围巾不管用啊！<是>啊、赶紧来一趟公司，方言犯病了。哎，怎么会突然犯病啊？等我,我马上到。好，我等你，快点啊！方言，方言，哎、这怎么突然就犯病了呀？怎么回事？这怎么回事、啊？哎，行了，走吧。方言，他怎么了？啊，他老毛病了。 方言，方言，是不是又被谁吓到了？呃，你别担心了，他安静待会儿就好了，没事儿。去我办公室，来，扶他起来。十一怎么还不来、啊？哎，喂，石一到哪儿了？ 慢点，慢点，慢点！方岩，怎么这么久啊？方岩，他怎么还没醒？呃，再等会儿，马上就好了。方岩，哎呀，十一怎么还不来？方岩，不行，送医院！哎，师伯，不用送医院，真的不用。 方言，十一，你可算来了，急死我了。方言，你好，干嘛？你别管、啊，把他交给我，交给你。哎，师母，你就把他放心的交给十一吧，真的，真的，你不要误会啊。方言只有在十一身边才安心，真的，你不要着急，再等一。会。喂,喂，还在吗？哦，在。韦医生，这怎么这么巧？啊、<你>他突然就晕了，他已经有眩晕症的病史，他怎么还没醒？是不是严重了？啊啊 我不知道啊，崔医生只说亲密接触，是不<吧>是纸包不行啊？<吧>你呢先让病人啊，保持现在的姿势，呃，不要随便挪动病人。现在听你描述眩晕症呢，跟他这次晕倒应该没有什么太大的关系，应该不是一码事。你们呢，先观察一下病人的呼吸、脉搏还有心跳。身脉脉哎呦，方言，天，你可算醒了，<吧>吓死我了。 醒了就好，醒了就好。十一怎么在这里？没事了，没事了啊！我是又犯病了吗？嗯唉没，没事没事。 多少酒啊！臭死！嗯嗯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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嗯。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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嗯 嗨嗨嗨！上班啦！千小龙，来起来呀！嗯，一二三，吗？ 睡觉睡觉，嗯，啊，像、呃、死猪一样沉。你干嘛、啊嗯？脏了？脏？哪儿脏？哎，你放手吧。呃